继向台捐赠疫苗后，又计划在台开设代表处，欧洲小国跳到反华一线，欲与美国狼狈为奸，解放军无力统一提上日程。继对外宣布向台地区捐赠2万剂阿斯利康疫苗后，立陶宛外长加布里埃乌斯·兰茨贝尔奇斯近日在与62个该国驻外机构代表举行的会议中宣布，立陶宛当前正在计划在台海等东南亚地区开设代表处。为了开拓外销市场，强化经贸外交，东亚地区是立陶宛未来外交的重点。尽管其对其解释，在台开设代表处并非是为了针对中国大陆，而是避免经济上的依赖会在政治上受制于中国大陆，影响所谓的国家安全利益。但在外界看来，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自立陶宛宣布独立后，该国的政治就转向了否定苏联历史，并在2004年加入北约，成为欧盟成员国。此前还宣布退出中国与中东欧国家的跨区域合作机制17+1。如果说这些都不能说明立陶宛是逐渐偏离中国的话，那么向台地区捐赠疫苗，又在台设立代表处，足以看出该国已经跳到反华一线。可令人疑惑的是，一个人口不足3000万人的欧洲小国，为何选择在这个时候也跳出来与中国作对？相比英国、澳大利亚等国家，立陶宛的实力可以说是不值一提，根本对我国构不成威胁。想来该国自身不是不清楚，因此在分析看来，立陶宛在目前西方推动俄罗斯以及中国采取更强硬的外交政策方面，已经逐渐成了主角。值得一提的是，此前传言立陶宛相关电视台对外扬言，立陶宛希望他对中国的坚定立场能够吸引到美国的注意。当然，该消息目前并未得到立陶宛的官方证实，不能判断该消息的真假。但倘若顺着这个角度来看的话，立陶宛这段时间所做的一系列举动就都能够理解了，很有可能是在借针对中国向拜登传达开火信息。事实上，早在立陶宛向台地区捐赠疫苗的时候，外界对该国的立场就非常清楚了。明知道台海问题属于中国内政，立陶宛还在如此敏感的时刻向该地区提供疫苗，摆明了就是在中美较量中毫不避讳地站在美国那一边。如此说来，立陶宛在台地区开设代表处，或许是在用实际行动助力拜登，向其释放盟友的信号。若真是这样，立陶宛也违背了一个中国的原则，公然站在中国的对立面，与中国叫板。看来解放军统一大业也是时候提前提上日程了，不给点教训，还真是什么国家都敢来插一手。只需1天就可占领巴铁，中国及时出手破局，让印度见识见识什么才叫真正的实力。还敢在边境这么嚣张吗？说到当今世界上最紧张的地区，一定有印巴边境。可以说，每隔几年，印巴边境都会搞出一点动静来。而作为领土相邻的两国，其冲突的根源自然少不了领土纠纷。在这一纠纷之下，两国边境部队时常处于剑拔弩张的态势。而在印度极高民族主义情绪的渲染之下，印巴冲突风险也就更高。日前，印度参谋长声称，印度军队正在发展应对不断增加的无人机威胁的能力。在几天前，印度的一处空军基地就首次遭到了无人机的袭击，而袭击事件造成的损失也暴露了印度军队在应对无人机方面的漏洞。而正是这次袭击事件，又再一次激发了印度国内的民族主义情绪。尽管这次无人机投下的武器是自制的小型武器，并非是军用产品，但是印度还是将矛头对准了巴基斯坦。一名印度网友气愤地表示，对待巴基斯坦，进攻就是最好的防守形式，而印度军队只需要打1天就可以占领巴基斯坦。这样的言论不仅暴露了印度国内极端的民族主义，还将印度面对巴基斯坦的嚣张姿态显现出来了。诚然，在总体军事实力对比上，巴基斯坦弱于印度，但是若是说印度凭借着这些优势，打1天就能够占领巴基斯坦，未免过于夸张。我们知道，任何一个主权国家在面对别国的侵略时，都必定是拿出100倍甚至1000倍的决心来打击敌人。也正是因为这一点，印度在边境上也没有占到多少便宜。更为重要的是，巴基斯坦有中国的大力援助，这次当然也不例外。在印度在边境叫嚣之际，中国就出手了。据报道介绍称，日前由中国装甲车制造商生产的 VT4 主战坦克已经陆续的交付给巴铁了。目前第一批入列的中国造 VT4 坦克已经正式加入到巴基斯坦军队的战斗序列中，而巴基斯坦在中国这一坦克的助力下，将会对印度形成显著的军事优势。分析人士指出，VT4 主战坦克集各种先进性能于一身，就其战力而言，可以与当今世界上任何一款现代坦克相媲美，更别说是印度粗制滥造的阿琼主战坦克了。某种程度上也可以说，正是同中国的这种密切军事联系，让巴基斯坦有了在边境对抗印度的底气。那么不难想象的是，中国造 VT4 坦克入列巴铁后，势必会打击印度军队的嚣张气焰。印度人还敢说出1天打下巴基斯坦这么嚣张的话吗？
想与华开展对话却遭放鸽子，美国恼羞成怒之下，竟又对中国发起新挑衅。为何说在当前中美对抗的形势下，该着急的是美国？众所周知，自从美俄高层会晤结束之后，拜登就表露出想与中国领导人进行对话的意愿，但是这并没有得到中方的回应。美国对此也没有打算放弃，还放出消息称将派副国务卿谢尔曼对中国进行访问。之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会利用 G20 外长会议与中国外长举行会谈。然而，现实却狠狠地抽了美国一耳光，告诉他们想要与中国搞高层接触，只不过是其一厢情愿罢了。据环球网报道称，近日中国外长王毅只是通过视频的方式参加了在澳大利亚举行的 G20 外长会议，而且在会上，王毅外长还不点名地对美国进行了猛烈抨击，一针见血地戳穿了其披着多边主义的伪装，干着单边主义的龌龊行径。很显然，中方的这一举动让美国丢尽了脸面。要知道，美国国务卿此前不断放出消息，声称想利用 G20 外长会议与中国外长会面，但是现在不仅遭到中国放鸽子，还迎来一顿痛骂。在这种情况下，美国也立马撕掉了虚伪的面孔，对中国又发起了新的挑衅。据美媒报道称，在当地时间7月3号，美国国务卿的官方账号援引国务卿布林肯的话表示，美国将继续呼吁盟友们一起来遏制中国所谓的种族灭绝和危害人类罪。同时，美国还采取了措施来防止强迫劳动制成的商品进入本国。毫无疑问，这是布林肯在中美高层接触被放鸽子之后，恼羞成怒才做出的举动。之前他和杨洁篪主任通电话的时候，还希望中美之间要加强贸易合作，期待中国能增加对美国商品出口，以缓解美国当前不断飙升的通胀率。如今又利用所谓的人权问题来抵制中国商品，这前后不一的态度很好的说明了美国真的是气急败坏，无奈之下才又用老掉牙的方式来对中国发起挑衅。最后我们想说，现在中美的对抗形势已经非常明显了，美国既然想要与中国展开对话，又想拉拢盟友继续遏制中国，从这一角度来看，他们根本就没有表现出足够的诚意，或者说美国的诚意就是继续打压。因此，正如王毅外长所说的那样，中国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办好自己的事儿，至于能不能恢复中美对话，一切就要看美国有没有诚意了。总之，现在的主动权掌握在我们手里，该着急的绝对是美国。英国海军怂了，西方帝国主义欺软怕硬丑恶嘴脸完全显现。为什么从黑海往回航行就不敢越过俄罗斯海域了？最近一段时间，英国军舰闯进俄罗斯克里米亚海域3海里处后，被俄罗斯用军机开火轰炸驱离的事件闹得是沸沸扬扬。英国以为俄罗斯不敢开火，还大摇大摆地将军舰驶入俄海域3公里处。其实，英国主要的目的就是想展示一下自己的日不落威风，对克里米亚海域主权进行挑衅，但没想到打错了算盘，误判了俄罗斯维护主权的决心，才被俄罗斯用轰炸机对着屁股开火进行驱离。不过，说帝国主义是欺软怕硬的纸老虎是一点都没错。英国军舰被轰炸之后就变怂了，在结束军演离开黑海回程的途中，没有再敢靠近克里米亚海域，而是选择了国际海域进行航行。对此，俄罗斯军事观察人士认为，英国害怕了，所以不敢再来穿越克里米亚海域了。从英国军舰的这一航行的情形来看，可能确实被俄罗斯吓到了。前几天，护卫者号被轰炸机追在屁股后面开火警告后，英国政府为了找个台，以美国为首的这些西方帝国主义国家大多都是这样，在世界范围上不断惹是生非，无端的挑衅。但当你拿起武器的时候，他们又变样了。据观察人士分析，中国一向都是主张和平，不愿意与其他国家发生矛盾，向来都很温和，尊重其他国家坚持走对等反击的路线。但是俄罗斯就不一样，身为核武器强国和战斗民族的俄罗斯，态度一直都是非常强硬，只要你惹我，我就向你开火。这样的方式，中国其实也可以适当借鉴一下的，只要能够对这些帝国主义进行有效的驱赶，就是可取的。总而言之，这些西方国家把纸老虎的形象演绎得越来越真实了，所以我们并不足为惧。他们无端地干扰其他国家的发展，破坏世界和平稳定的秩序，但是只要有中俄两国在，并在国际上积极合作，他们就不敢轻易地胡作非为了。